下一颗种子，哒啦滴哒啦，它能实现小小愿望，有神奇魔法。听说每个小孩都想要的，准备好了，哦呦，一起探索吧。这颗种子在我心里快要发芽啦，每天我都为了它而更加努力呀。爸爸妈妈说每个梦想都伟大，兄弟姐妹一起冲呀。Shout